怎么了？什么垃圾手机，一天充电800回，电池不耐用吗？电池非常不耐用。那你这个只要换电池啊？那个视频里面有那个零循环的电池，我这个可以用吗？可以用啊，你团购下单的是吧？下单了。你坐一下吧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我等会儿过来拿啊。一位同城美女客户带着她的苹果13来到店里，这部已使用4年多的手机，电池健康度仅剩75%，电池非常不耐用。她无奈笑道：“拔线1小时就没电，出门充电宝成了标配，太折腾了。”细聊后发现，她迟迟未换电池，只因满心顾虑，怕拆机损伤手机，维修过程不透明，配件质量没保障。这份焦虑也是多数果粉的通病。而这正是我们始终坚守的服务初衷。我们坚持全程精细化、透明化维修，每一步操作都让客户亲眼可见。更换电池时，还会顺手清理老化防水胶与机身边角灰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恢复手机气密性，让使用体验不打折扣。此次为客户更换高容量零循环电池，从根源解决了续航难题。如果你的手机电池也不耐用，可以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选择就近门店更换。其实苹果手机换电池从不可怕，选对专业师傅和优质配件，便能让老机重获新生，续航重回巅峰。怎么了？什么垃圾手机，一天充电800回，电池不耐用吗？电池非常不耐用。那你这个只要换电池啊？那个视频里面有那个零循环的电池，我这个可以用吗？可以用啊，你团购下单的是吧？下单了。你坐一下吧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我等会儿过来拿啊。一位同城美女客户带着她的苹果13来到店里，这部已使用4年多的手机，电池健康度仅剩75%，电池非常不耐用。她无奈笑道：“拔线1小时就没电，出门充电宝成了标配，太折腾了。”细聊后发现，她迟迟未换电池，只因满心顾虑，怕拆机损伤手机，维修过程不透明，配件质量没保障。这份焦虑也是多数果粉的通病。而这正是我们始终坚守的服务初衷。我们坚持全程精细化、透明化维修，每一步操作都让客户亲眼可见。更换电池时，还会顺手清理老化防水胶与机身边角灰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恢复手机气密性，让使用体验不打折扣。此次为客户更换高容量零循环电池，从根源解决了续航难题。如果你的手机电池也不耐用，可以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选择就近门店更换。其实苹果手机换电池从不可怕，选对专业师傅和优质配件，便能让老机重获新生，续航重回巅峰。怎么了？什么垃圾手机，一天充电800回，电池不耐用吗？电池非常不耐用。那你这个只要换电池啊？那个视频里面有那个零循环的电池，我这个可以用吗？可以用啊，你团购下单的是吧？下单了。你坐一下吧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我等会儿过来拿啊。一位同城美女客户带着她的苹果13来到店里，这部已使用4年多的手机，电池健康度仅剩75%，电池非常不耐用。她无奈笑道：“拔线1小时就没电，出门充电宝成了标配，太折腾了。”细聊后发现，她迟迟未换电池，只因满心顾虑，怕拆机损伤手机，维修过程不透明，配件质量没保障。这份焦虑也是多数果粉的通病。而这正是我们始终坚守的服务初衷。
我们坚持全程精细化、透明化维修，每一步操作都让客户亲眼可见。更换电池时，还会顺手清理老化防水胶与机身边角灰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恢复手机气密性，让使用体验不打折扣。此次为客户更换高容量零循环电池，从根源解决了续航难题。如果你的手机电池也不耐用，可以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选择就近门店更换。其实苹果手机换电池从不可怕，选对专业师傅和优质配件，便能让老机重获新生，续航重回巅峰。怎么了？什么垃圾手机，一天充电800回，电池不耐用吗？电池非常不耐用。那你这个只要换电池啊？那个视频里面有那个零循环的电池，我这个可以用吗？可以用啊，你团购下单的是吧？下单了。你坐一下吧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我等会儿过来拿啊。一位同城美女客户带着她的苹果13来到店里，这部已使用4年多的手机，电池健康度仅剩75%，电池非常不耐用。她无奈笑道：“拔线1小时就没电，出门充电宝成了标配，太折腾了。”细聊后发现，她迟迟未换电池，只因满心顾虑，怕拆机损伤手机，维修过程不透明，配件质量没保障。这份焦虑也是多数果粉的通病。而这正是我们始终坚守的服务初衷。我们坚持全程精细化、透明化维修，每一步操作都让客户亲眼可见。更换电池时，还会顺手清理老化防水胶与机身边角灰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恢复手机气密性，让使用体验不打折扣。此次为客户更换高容量零循环电池，从根源解决了续航难题。如果你的手机电池也不耐用，可以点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选择就近门店更换。其实苹果手机换电池从不可怕，选对专业师傅和优质配件，便能让老机重获新生，续航重回巅峰。